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阿三。众所周知，最近呢，距离郭艾伦呢完成 CBA 注册的时间呢，也就剩下24小时左右。所以很多球迷也非常期待一个结果，就是说郭艾伦到底要不要留在辽宁队呢？如果说不留在辽宁队，他真的要打算去到海外去留洋吗？从目前来看呢，关于郭艾伦留洋的一个进度呢，似乎没有太多的更新。所以他真的要去到国外留洋的话，真的不知道他到底能够选择什么样的合适球队。而就在最近呢，距离 CBA 的最后通牒的时间已经不多的情况下，我们看到呢，其实就在最近呢，郭艾伦整体的态度也是有了一个非常大的变化，对他接下来离队的形势呢，可以说发生了大反转。接下来呢，想和大家具体分享一下郭艾伦这边到底是有了哪一些动作。在视频开始前，辛苦大家长按底下的关注和点赞按钮，让更多关注郭艾伦的球迷看到，谢谢大家。我们知道目前呢，中国男篮这边已经完成了隔离，包括郭艾伦、赵继伟他们呢都已经是各回各家，回到了辽宁这边。在目前呢，随着辽宁队这边开始和青岛队这边的热身教学赛，我们也看到呢，赵继伟这边也在最近呢回到了辽宁这边的训练场地，开始呢单独进行康复，后续呢将会逐渐加入到球队的合练当中。而值得关注的是，在赵继伟这些核心已经回归球队的一个情况之下呢，郭艾伦这边却还没有呢回归球队参与集合，也就意味着呢他暂时还没有正式确定呢要续约辽宁队。但是从目前郭艾伦这个辽宁一哥的整体动态来看呢，感觉他像是给人一种感觉在示好辽宁队一样。因为根据目前最新媒体的报道，那么郭艾伦虽然在最近并没有现身辽宁队的场馆，但是他也现身在辽宁这边另外一个其他的私人场馆，并且呢现身打篮球，还和球迷呢进行互动。所以很多球迷啊，从这样的一个举动当中呢，也解读出来，就认为郭艾伦其实现在呢并不排斥和辽宁队的这些队友呢一起在同一天活动，甚至出现在同一个地方的其他的场馆当中。所以其实从这一点当中就看得出来呢，郭艾伦现在的态度呢已经是有所缓和了。毕竟呢，相比较于前段时间郭艾伦呢被辽宁队登上海报之后呢，他在社交平台当中直接不留情面啊去喊话批评啊辽宁队，让他呢不要把自己的照片呢放到这个海报当中。当时双方的情绪看起来呢真的是非常的激动，剑拔弩张。没有想到现在过去了差不多大半个月的时间之后呢，郭艾伦的态度呢已经缓和了很多，现在的话也没有说和辽宁队呢再度有更大的一些冲突来发生。所以从这些举动当中，其实我们不难看得出来，现在郭艾伦呢整体的心情不错。那么另外一方面呢，也没有说再去不撞南墙不回头，再次呢和自己的母队发生更大的一些问题冲击。从这一点来看，我觉得郭艾伦呢现在整体的态度呢确实要好了很多。所以我觉得其实接下来的话，在看到郭艾伦这么好的一些态度转变之后呢，对于辽宁队而言也算是给整个球队一个台阶下了。在此前呢，郭艾伦转会要离队的势头闹得沸沸扬扬，所以让辽宁队这边确实也非常的难做。那么既然说现在郭艾伦这边呢不再起冲突，整体态度呢如此客气的情况之下呢，其实接下来辽宁队啊给他开出一份顶薪合同继续把他留下来呢，应该也是顺理成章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对于主帅杨明而言呢，这一次也应该看懂了整个形势，后续的话我们确实期待呢双方都有一个合理圆满的处理结果。毕竟不管对于郭艾伦还是对于辽宁队来说，其实说实在，虽然双方现在闹到这个程度呢让很多球迷担忧，但是对于彼此而言呢，双方都离不开彼此，所以我们还是希望双方能够继续携手走下去，下个赛季的比赛才会更加精彩。好了，本期视频就聊到这里，我们下期继续开心聊球，拜拜。